这家炼油厂里存放着易燃易爆的危化品，火势现在越来越大，已经烧到B区了。这个硬仗还是得你来打。 你就是十年前地震中那个女孩。别害怕，我会保护你的。我叫江徐然，记住，十年后我会想你。从我们选择当消防员那一刻开始，我们这把刀随时准备出鞘。是。徐来在哪儿？你别管。郑世川的命就是我的命，他的命在哪儿，我的命就在哪儿。我想接受我的岗位，也想守护你。